咳嗽变性哮喘，但它不喘。没有，咳嗽变性哮喘不是喘，它一般是以那种慢性咳嗽为主。对，是慢性咳嗽变性哮喘的主要症状，它就是以夜间咳嗽或者晨起咳嗽为主，运动激烈后引起个刺激性咳嗽。孩子一般会表现为出汗比较多，然后吃那个消炎药并没有什么效果，咳嗽会超过8周以上。阴寒体质中根比较淡，舌尖比较平缓，舌尖偏黄，阳气下不来。阳气下来。这小孩就是寒热错早，积食也有原因。然后就是你不知道怎么，你不知道怎么弄它好，反正我就特别敏感，它的根本原因就是因为体质里面有寒气一直没排出来所导致的。我们做雾化一般是把那个邪气往里面压，所以咳嗽很难断根。今天回去就给它喝上贴上，然后你就慢慢把雾化停掉，然后把那个局部的寒气给散掉，咳嗽的频率跟那个都会慢慢减少，整个的阳气都会慢慢恢复起来。我给他制定的治疗思路，第一步就是散寒气，把体内寒湿给散出来。然后散寒气，我们一般用的是小青龙汤的一个思路，麻黄、细辛、干姜、桂枝之类的，把肺里面的寒气散掉之后，这样子孩子咳嗽才不会反复。然后通过调理脾胃，把体湿调理好，让小朋友自己能够代谢出去，把体内的痰湿那些寒气代谢完，咳嗽自然就能止住。